万万没想到，当秦九等一众博主科研司空震出装打法到尽头的时候，有玩家已经开始钻研司空震音效设置了。就在刚刚，有网友上传视频，并呼吁所有玩家用这个音效玩司空震能有秦九风味。先听效果。 调整设置也很简单，就是游戏总声音调整为总音量的1/3，局内外游戏声音和播报声音为0，游戏音效和英雄语音不需要调整。接下来分别展示司空震3款皮肤的近战和远战效果以及各自特点。首先是年限近战，特点是厚重感和清脆感并存。远程亮点则是屏附带闪电链音效。 然后是冰红茶净身屏，音效无敌。缺点是远程打击感，音效中规中矩，没太亮眼的地方。压轴的是司空震半身皮，无论是近战还是远程，音效都是无可挑剔的存在。首先是近战，然后是远程。 切记，调整音效的主要目的是为了更好的突出技能音效，从而让玩家保持良好的手感。除了音效设置外，还有司空震玩家根据回城取消后摇这一定律科研出，把回城键和普攻键放到一起，就能轻松实现回城走。打伤害的同时，还能把嘲讽拉满，简直是为司空震和李信等手短英雄量身定做。